为什么？今天坐了很久车上来，上来台北，要有我。OK， 这个私下讲，私下讲。砍掉蒋万的头！把蒋介石埋回去土里啊！不要继续摸在那边浪费大家纳税钱了。死人就该回在土里啊，不该活在中正纪念堂里。中正庙改成公共厕所。睡哦睡哦。今天特别感谢我们代打吉他手 ，SOD Stopping Rail Open， 冰岛日本。几年前上32岁大寿，32岁大寿好不好？老师，这颗位置帮我大声一点，这一颗贝斯大声一点，谢谢。耶！OK， 好生日了吗 ？OK。奥特曼。